现在是由 UX2 当音效卡，然后来放 YouTube 上面的影片，连接电脑。导线是传输线是原厂的，然后已经连接了音箱，然后所有乐器麦克风都拔掉了，单独只剩下接出去的音箱跟连接电脑。OK， 我们现在放。就是会不断的有杂音。杂音。不断的有杂音。我现在暂停，换一条导线。这一条新买的，表面镀金的。